知道男人多久换一次内裤吗？其实男人呢，是我们每个女人的后盾和顶梁柱，所以说你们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了。你们赶紧把家里不好穿的那些内裤全给它扔了吧。如果说你不舍得换，今天妹子全给大家换了啊。这个内裤厂家刚刚给我打电话说，今天他们家可来大活动了，给大家炸一波狠狠的大福利啊！预热双12，特意拿出200单给粉丝来做福利啊！就这4条装本来是卖49.9块的，今天不要你49，不要你39，就连19、15都不要了哈！什么价格？你点开下方小黄车，你去看一下，真的就便宜到姥姥家了，我都不敢相信哈！但是今天每个人最多只能拍2单，你拍的再多，厂家也只能给你发2单。就今天这个价格呀，主要就是给大家去试穿、去体验，好穿的话给一个5星好评，帮忙宣传一下就可以了。它这个内裤质量我跟你说超级好，好到没话说哈，非常的柔软又亲肤，你就拿到手里的这个质感哈是非常的舒服了。它是3D 立体的剪裁，看到没有？前面是一个 U 型设计，空间贼大，它不勒腿也不卡裆啊。里边呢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是双层的透气网口，吸湿又透气啊。就算是你夏天穿它，你就不会感觉到闷热哈，而且不起球不变形。腰部给咱们做了一个加宽的设计，它不会勒肚子，也不会卷边儿。总共有4个颜色，5个尺码，只要你体重没超过200斤的大哥，你都可以放心去穿。咱抓紧时间，现在点开下方小黄车，如果还显示13.9块给你发4条，那你赶紧去拍上2单。如果显示是49.9块就不要拍了，说明活动已经结束了哈。你趁着价格划算，囤上2单呢，够穿1年了。